不喜欢呢？爸爸呢？这个爸爸。那边是钓鱼的，唯一一个合法钓鱼的地方。所以那些砂锅鱼头都是非法的。人发位哈，他那个付款的哈。来了，要这包了。OK， 好，人发位。人发位消毒的哈。好，来可以上传哦，人发位。我还是没有这个牌子。人发位哈，他那个付款的哈。来了，要这包了。OK， 好，人发位。人发位消毒的哈。好，来可以上传哦，人发位。我还是没有这个牌子。对，等一下船就来了。你们的是黄色的哈，1小时是黄色。来，那个定位大名。黄色的就把那个东西开广告。都洒在水上面，然后我要这样看啊，你要不要对着我？烤架在烤完不？因为新北开过这边哦，如果有驾照的话，考个驾照，你来还是像我们的团长，机车的团长教你们怎么过这个栏目所闸门哦。好，现在那一艘船接过栏目所闸门，那个闸门它是固定的，两旁都有2个固定的铁孔，刚好是我们一艘船可以经过的宽度现在换我们过，那我们过后前面那一艘船，它是10点的冰船的，后面那艘白色的才是10点的冰船的，那我们换我们机场要经过栏目所闸门，这个考驾照考完不？因为新北开过这边哦，如果有驾照的话，考个驾照，你来还是像我们的团长，机车的团长教你们怎么过这个栏目所闸门哦。这个就是男子当初当完水库有2个证
对，这样好看随便。哦。这边反而比较好。然后你炒这个就好，不要太精了，要挑。中午吃的，来一起打。你还没问完啊？用没有黄皮的呢？用没有黄皮的呢？